小螃蟹。哎，小妞，你套个袋子干什么？这都被你看出来了，哎，还是不够谨慎啊。你这是整的哪一出呀？我这不是买点零食吗？怕路上被他们认出来了，我不想给他们吃。那你真是多此一举，你在这吃完不就行了？哎，有道理啊，我怎么没想？